爆辣粉丝，加2包火鸡料。 爆辣粉丝啊！啊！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。觉得这句话没毛病的，点个小红心，谢谢。最长的辣条。 好吃。老铁们，这个视频吃2个辣椒啊！ 不要再说是有咽或者是没咽这个话题了啊！肚子都已经这么大了，是不是？这么大了啊！看到没？马上快生了，少点喷啊！生完之后再狂吃海喝，吃2个辣椒。咬到嘴里面也辣。这洋葱真的特别的辣啊！ 还有这个火鸡料，看嘴巴，麻的。尖椒酿金针菇，叫成已发。太香了。太辣了！你看我的眼泪。啊，天哪！还要吃完啊！今天来个韩式爆辣鸡爪。今天做的全部脱骨。
苦瓜、车厘子。马上直播，金针菇，烫，等一下直播吃。开饭喽！今天又吃软软糯糯的鸡爪子了。爆辣粉耗子，特别好吃。宝宝们，你们要的小米椒啊，如果我把它吃进嘴里的话，你们能不能给我2个双击、2个关注？非常感谢。小米辣。看我吃几个，给我几个双击，谢谢。